前面五局也发挥出他不错的危机处理，有没有出棒？没有。哇，不过这球即使没有出棒，其实是不是也有好球的空间呢？因为好像这个球的位移忽然有点深卡这一次被拉到了左半边，是一支安打。曾祷龙赶快迎上前来，要传本垒，这球回传过来，哇！结果蒋尚红没有确实的接牢。乐天桃园队在六局上半是因此得到了追平分。啊，这时候呢，龙队现在有一些情绪要爆发了，感觉突然之间整个布里汉情绪有点失控。嗯，但是针对前面那一颗球然后这一颗球又被敲安打所以整个情绪啊。就控制不住，这球被林成飞给掌握住。那前一球其实是有好球的空间，但是因为有一个这个 check swing 的判决，所以好像这裁判最后认定是个坏球。那加上其实前面几局那个右打者内角球的一个认定，让龙队这边就已经还蛮有意见了。所以这些情绪累积上来，让布里汉刚才是忍不住是爆发。可是我真的也可以体会他们的心情啦，就是说就是说前面那样的判决，那刚那个球却没有判好球。对，我可以体会布里汉当下的心情啊。这个内角球许哲彦这一棒打到了左半边，来看一下左外野手有没有机会，最后是接杀出局，不过回传球来得及吗？这一次 safe， 主审说安全回垒，比赛结束了。但就要看要不要挑战哦。以中信的立场来看的话，绝对是要执行挑战的。不过这时候狮队已经是到场上庆祝了，所以场上第一时间的判决是再见高飞牺牲打，让狮队取得了四连胜。但林威柱教练这时候要来询问一下，因为中信只用了一次的挑战而已啊。左外野方向的飞球，当然遭到接杀是不成问题啊，所以关键就在于说这个回传球有没有办法抓到林敬凯。中信兄弟要启动这场比赛第二次的电视辅助判决。高宇杰确实比较少接到球，但是林敬凯的滑垒有没有先碰到本垒板？因为如果说挑战成功的话，就等于这样比赛双方是握手言和，但挑战失败是由狮队拿下胜利。好像没有摸到本垒板呢。刚刚这个角度的镜头来看的话，林敬凯是滑过头一些些哦。对，因为他最后要闪过他那个触杀哦。从刚刚这个角度来看，那感觉地上好像没有摸到本垒板哦。对，再从三垒方的这个镜头，我们再看一次哦。确实感觉还是没有摸到本垒板哦。滑过头没有碰触到的话，因为后来林敬凯似乎也没有再回来触本垒这样子的动作。那以高宇杰这次的站位来看的话，也没有构成所谓本垒阻挡，应该也没有。许哲彦有办法当英雄。当然，这一次的判决至关重要。有，其实高宇杰是有触杀到他的现在就要看手到底有没有摸到垒包了，还有没有更多的镜头能够提供技术委员以及预备裁判做出最后的判决。但我觉得从等一下，宽不会从另外的角度，我觉得从这个角度看得比较清楚了。他的右手到底有没有沾到本垒板啊？这个五角形啊，对。看起来好像没有摸到哦。我的看法，从这个角度，我觉得这个角度看是没有摸到本垒板，但这一定要看得很仔细，因为这还蛮关键的。后来可能有沾到，但是高宇杰的手套应该先碰到林敬凯了。比如他碰到的时候，搞不好那时候高宇杰的手套已经跟过去了，这时候其实都没有摸到。这边你还没有。一直到高宇杰的手套碰到林敬凯的时候，感觉上他的右手手臂应该都没有沾到本垒板。
所以相当有可能会出现改判的结果。因为我觉得这个点是没有摸到本垒板的，然后接下来手套就过来了。主审吴家瑞先生第一时间是给了安全归垒的判决哦。不过中信兄弟这边当然是立刻就提出挑战，因为若是有摸到本垒板，那当然就是个正确的判决。但从刚刚的角度，我们好像从好几个角度，好像林雅回来没有摸到本垒板，或者说再去碰到本垒板的时机，可能已经先被高宇杰的手套给碰到了。这个判决攸关一场比赛的胜负哦。现在一垒审尤金先生拿下耳机，结果是宣告出局改判，张云兄弟挑战成功，林继凯滑回本垒这一分不算，所以比赛最后是5-5，两队要握手言和。哇，连平教练相当无法接受，最后是遭到驱逐出场了。我现在两队有进一步擦枪走火的情形了，不过看起来是狮队这边对于这个改判的结果是不能接受的。对，但如果说在重播辅助判决室这边传出来这样的结果，代表其实应该有找到足以推翻原本判决的画面。嗯，但我们从几个角度来看，好像第一时间就你会觉得说林敬凯他的摸垒包的手并不是很明显。那当然这样的改判，教练团会有这样的想法，那当然是可以理解的。因为我们北一场可以拿下的比赛，最后其实就有一点以平手收场。所以当然以改判的结果，这样比赛在打满12局之后，中信跟统一5-5是握手言和。不过就在改判的判决出来之后，林元平教练大动作的抗议，也让他是遭到了驱逐出场的判决，所以这可能会影响到接下来啊林元平教练临场突军的状况。当然转播间这边要请观众朋友很快的休息一下，我马上回来。